大家好，我是阿天。上一期我们说到，在天魔大战后期，被米利姆等人逼入绝境的维鲁达，让鲁德拉以及近藤的复制品进行自爆。有着匹敌龙种能量的人的自爆，让在场的众人都陷入了慌乱。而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利姆路瞬移登场，将近藤的自爆交给暴风龙之后，自己吞下了鲁德拉所产生的爆炸。随后，利姆路挑衅地看了一眼维鲁达，自己则悄悄将刚刚吞下的能量全部吸收，补充了那一直无法恢复的魔素。那么恢复了魔素的利姆路会与维鲁达发生怎样的战斗？暴风龙那边又会如何发展？我们接着往下讲。那么我们便开始吧。说到利姆路的能量为什么恢复之后好像又漏了出来，来到这里利姆路就明白了，犯人多半就是维鲁多拉，肯定是他在战斗中乱制作分身导致的。因为利姆路和维鲁多拉的魂之回廊被维鲁多拉设定成了可以从利姆路那里补充能量，所以这个推论肯定不会有错。利姆路是这么想的，不过在跟谢尔确认之后，却得到了更加惊人的结论。是这样的，不过在此之前，给迪亚布罗和红丸也输送了一些能量，净化维鲁格林德的能力的时候，消耗的能量也比预想的要多。谢尔那毫不在乎的态度，把利姆路心里的怨言都憋了回去。因为从结果来看，自身能量匮乏的情况好像确实是帮了大忙，不仅帮助了各位同伴，自身的存在也因为非常微弱，所以没有暴露出来。怎么可能？难不成这一切都在谢尔老师的计算之中之类的？就算能看穿事情的走向，总不能把维罗达会采取让鲁德拉和近藤自爆这样的战术都预测出来吧？当各地的天使溃败的时候，已经确认到他们的能量会回归到天界。我知道。那么要如何使用这股庞大的能量的话，令其暴走就是最有效率的方法。因此作为对抗的手段，保持了魔素量有所消耗的状态。说得倒简单，万一预测错误了怎么办？就比如维鲁达也可能把那些能量全部吸收来增强自己啊。要在没有恢复的状态下跟变强之后的维鲁达战斗，根本就不可能赢吧。到时候要是没有别的恢复手段，你要怎么办？首先，增强自身的情况根本不可能发生。要是真这么简单就能强化的话，就不用这么辛苦了。而且就算他强化了又怎样，仅仅只是剩余能量不足这一点，我可不认为无主会输。到时候只要把维鲁多拉和维鲁格林德强制回收，就可以在瞬间恢复60%左右的能量，所以一点问题都没有。谢尔的话让利姆路停止了思考，那反正有预留的手段，疑问也解开了，那接下来只要把维鲁达打倒就可以了。不过在这之前还有一件事，利姆路看向自己的手中，吸收完能量之后，原本庞大的能量团变成了一个宝珠一样的东西。这个东西是……哟，本来以为本大爷已经死定了，没想到居然变成这个样子活了下来。好像也说不上是活下来就是了。哈哈哈，这个宝珠说话了。利姆路立刻观察起了珠子，看起来应该是通过魔素的震动来发生的。鲁德拉，你没事吗？好像也不像是没事的样子。这个宝珠是鲁德拉，感觉怎么跟我认识的那个皇帝的性格完全不一样。哈哈，顽强可是老子的优点啊。不，你现在明明就是个球，还说什么顽强呢？就在利姆路准备开口吐槽的时候，抓住这一时机的维鲁达拔剑砍向了利姆路。利姆路直接一脚将地上的鲁德拉所使用的神剑撩到手中，挡下了维鲁达的攻击。天真，我可没有小看你哦。维鲁达在利姆路的眼中可是最强的存在，甚至超过了奇伊和米利姆。而且还有一点利姆路也非常在意，在这种情况下，利姆路怎么可能会大意轻敌？数次攻防之后，利姆路和维鲁达拉开了距离。不错，能把老子的剑用得这么好，你也挺厉害的。不过还差得远呢。还是保住状态的鲁德拉以一副非常了不起的态度对利姆路做出了评价。利姆路不禁发起了牢骚，这个珠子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啊？双手握剑可是日本刀的基础，一手握着这个珠子，一手持剑战斗，肯定会不习惯啊。你究竟是什么东西？我所知道的皇帝鲁德拉虽然也是一副了不起的样子，但你明显比他还要严重啊。哦，老子果然是当上皇帝了啊。哎，也是，当上皇帝这种小事，只要时机成熟，自然就当上了。那种事情都无所谓，我只想知道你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利姆路打断了即将陷入沉思的皇帝。就是说啊，你给我的感觉真的太像鲁德拉了，仅仅是记忆的再现，可做不到这种地步啊。维鲁格林德的话让谢尔想到了什么，看来那块宝珠能够再现死者的记忆，但是哪怕是人格模仿的天衣无缝，也不能算得上是灵魂，所以这个鲁德拉本来只是个赝品。但是就算是记忆再现了，也不能说这个人就复活了，因为最重要的是灵魂以及心核。确实很有趣，我创造出来的记忆宝珠只能够做到再现死者的记忆，并不能召回灵魂。
如果能够做到的话，我也就没必要这么麻烦的去找回露西亚了。维鲁达对鲁德拉的情况也很感兴趣，因为鲁德拉获得了自由意志这种事情几乎是不可能发生的。这是因为那什么，本大爷非常优秀，就是这样吧。这个自满的声音被利姆路完全无视了。总之，鲁德拉确实是已经死了，不过如果说到可能的话，或许跟他的转生有关。转生？皇帝鲁德拉经过了数次的转生，导致其灵魂被不断消耗，而那些被消耗掉的灵魂重新集结起来，成为一个新的灵魂也是有可能的。那既不是原来的灵魂，也不是现在的灵魂，而是一个拥有高自由度的新的灵魂。就好像橡皮泥一样，分散开来之后也可以重新捏成一团。也就是说，这个世界的某个地方有鲁德拉灵魂碎片的持有者，所以记忆宝珠存储的记忆才会显示出鲁德拉强大的自我意志。如果是这样的话，利姆路的脑中突然闪过了一个如恶作剧一般的想法，随后付诸了行动。利姆路，你想做什么？有趣。与困惑的维鲁格林德不同，鲁德拉觉得非常有趣，而利姆路则将鲁德拉的宝珠融入进了自己右手的神剑上，将其丢给了维鲁格林德。我将宝珠与宝剑结合，做成了知性珠之神剑，剑和鲁德拉的意识融合了起来，所以从现在开始，只有灵魂波长一致的人才可以使用。也就是说，是否拥有这把剑的使用资格，就可以判断出他是否是鲁德拉灵魂碎片的持有者。很有趣吧？宝珠与宝剑融为一体，获得了如神话级一般的强度。而且为了能让鲁德拉和神剑的持有者对话，利姆路还让谢尔将现在的鲁德拉变成了如同神之河一般的存在。维鲁格林德接过神剑，抱在胸前，静静地看着利姆路。维鲁达一脸的厌恶，同时又有些认同利姆路，而鲁德拉则放声大笑。老子的灵魂碎片转生了吗？原来如此，确实很有趣啊。随后趁着维鲁达的注意力在鲁德拉身上的空隙，利姆路拔出自己的刀架在胸前。但是啊，既然超级优秀的老子的意志基本都保留了下来，那如果真的是持有了剩下的灵魂碎片的人的话，怕不是一个非常胆小的家伙吧？多半是这样。作为皇帝的鲁德拉只剩下领袖气质了，以前自傲的幸运可是一点都没剩。这样的话，那个人或许把这份幸运继承了下来。真想见见啊，那个作为你的转生者的又胆小又幸运的人。维鲁格林德不经意地说着，而听到这话的利姆路不禁愣住了，因为这个既胆小又极度幸运，而且一点领袖气质都没有的人，他好像还真的认识一个。不，这肯定是偶然吧？利姆路这么想着，决定不再去管两人的事情，将注意力转移到了维鲁达的身上。不过发生了这么多事情，反倒是意外地起到了拖延时间的作用。维鲁达因为对利姆路过于警戒，一直都在做着一些简单的试探性的攻击，而利姆路则一边着手应对，一边等待着准备工作的完成。终于拉米利斯传来了报告：利姆路，我们做到了，我和盖亚把这个天界完全作为异空间隔离出来了。干得漂亮，这样对手就没有后路了。利姆路对着维鲁达露出了胜利的笑容，他早早地将拉米利斯和弟弟龙盖亚带到天界，让他们将这里完全封闭起来，为的就是不让维鲁达逃跑。维鲁达的眼神中出现了动摇，而更进一步的，拉米利斯和盖亚将束缚中的米利姆给解救了出来。居然敢对我最重要的伙伴们出手，我会让你好好品尝痛苦的滋味。看着维鲁达那动摇的神情，利姆路大声宣告，准备干净利落地结束战斗。虽然是这么想的，但伴随着一声巨大的爆炸声，天界的一角被炸飞了。利姆路吃惊地看向那边，只见站在那里的是一只被炸得漆黑的维鲁多拉。刚刚的维鲁多拉是负责压制近藤的自爆来着，到底发生了什么？利姆路如此想着的同时，维鲁多拉开口了：可恶，力量，到最后力量不够了。维鲁多拉如此说着，声音却越来越明了。果然，这个人虽然看起来很惨，但其实一点事都没有。而且爆炸好像只伤到了他一个人，结合起他平时那吊儿郎当的样子，利姆路就觉得这也是很正常的事情，所以刚刚的利姆路一点担心的想法都没有。当然维鲁多拉的话，因为本体在利姆路的体内，就算没了也不用担心。你在干什么啊？刚刚不是还说没问题的吗？我才要问你在干什么才对吧？为什么魂之回廊的能量供给会突然断开啊？利姆路发出了叹息，但维鲁多拉却反而生气了起来。维鲁多拉是最浪费无主的魔素的，所以要给他点苦头吃吃。因此计算出只能够伤害到他本人的程度，在最好的时机将魂之回廊给关闭了。不知为何夏尔也非常生气，明明一开始还很赞成魔素攻击的，怎么突然间就改变了态度？说到底，明明不浪费能量也可以压制爆炸，但维鲁多拉这个人却……我看到你把能量吸收了，所以也想模仿一下，好不容易都要完成了，我也可以变得更强啊！
不，那是不可能的吧？维鲁多拉本来就没有能量转换的能力，根本就不能把这些给吸收掉。想到这里，利姆路算是明白了。为了实现他那变强的想法，维鲁多拉刚刚一边用力量进行压制，一边从利姆路那里拿了大量的能量去融合，打算把这些能量变质之后再进行吸收。而且因为融合的不顺利，他还把这些变质的能量通过魂之回廊传了回来，是想让无主进化后再传回去吧。听到这话，利姆路都呆住了。确实，谢尔的话是能够处理，但要是帮他处理了，下次指不定会通过魂之回廊送点什么奇怪的东西过来。自己随意的使用能量，遇到不能处理的就把难题推给谢尔，也难怪谢尔会生气了。在利姆路不知道的时候，居然发生了如此愚蠢的事情，利姆路只觉得脑袋都要炸了。不管怎么想，都是你的错好吗？只有利姆路能用这种方便的能力，实在是太狡猾了。呜，你个头啊，你还是小孩子嘛。利姆路本来是想这么说来着，但感受到周围人的目光，还是没有说出这种丢人的话。维鲁多拉，你这家伙！或许也同样感到了丢人，灼热龙扛着鲁多拉之剑，瞪着维鲁多拉。白冰龙虽然保持着微笑，但那双眼睛却没有任何笑意。感受到这股恐怖的氛围，维鲁多拉也意识到自己似乎是做过头了，慌乱地看着利姆路。只要努力的话，你也可以学会这种能力呢。话说回来，先合力把维鲁达击败吧。看到那可怜的样子，利姆路也只能打了个圆场。哈哈哈，也是呢，稍微有点自信过头了。那么我就回到你那里，把我的力量都借给你吧。嘴上说着这种帅气的台词，但身体却像逃一样的飞回到了利姆路的身上。利姆路叹了一口气，将隆重荷花的维鲁多拉嵌入到了自己的刀上。既然是最终决战，那就没有留手的必要了。需要帮手吗？不用，我一个人即可。你能和拉姆尼斯他们一起帮忙张开结界，就帮大忙了。哼，了不起的自信呢。利姆路，拜托了。利姆路大人，祝运昌隆。万一我输了的话，呼呼呼呼，您还真会开玩笑。利姆路大人是不会输的。老师，我会结束一切，拯救你的。对老师，如果老师快要输了的话，放心吧，我不可能会输的。利姆路引用了迪亚波罗的话，克罗耶也终于露出了笑容。好，我等着。随后，利姆路举剑走在最前方。久等了呢，开始吧。哼，不过是会操控森罗万象而已。我认真起来的话，把你们全部杀光也不是什么难事。你觉得做得到的话，就试试看吧。紧接着，视线相交，清脆的剑击声响起，一把被斩断的剑尖插入到了地上。维鲁达满脸惊讶，因为利姆路的刀将他的剑给斩断了。而且光是余波产生的冲击就将旁边的城堡都击飞了一半。不可能，虽然说是下位，但神话级的剑怎么可能这么容易就被……不对，这把剑是什么？不可能，该不会是创世级？只见利姆路手中的维鲁多拉剑缠绕着淡淡的妖气，散发着漆黑的光辉，刀身上覆盖着黄金色的光纹，展现出如梦幻般的美丽。那么两人的决战会往什么方向发展？我们下期再谈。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喜欢本视频的小伙伴记得点赞和3连一波。系列视频已经讲完了文库版的所有内容，现在讲的是2版。如果你对系列视频感兴趣，可以在我的播单和收藏夹里边点击播放全部。下一期我们继续讲利姆路与优树的战斗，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拜拜。